我跟我结了婚以后，谁要跟你结婚？你不嫁给我了？你连婚都不求？我求我求！你怎么求啊？我求求你，你跟我结婚吧，你嫁给我，好吗？就只会用嘴求啊？那还要怎么求啊？你得跪下来求。扯淡！那男人膝下有黄金，你知不知道？未来娱乐台，父母爱情 coming soon。